这是菲律宾2022年尺度最大的影片，相比日韩更是有过之而不及。也许是国内审核制度的松绑，像极了香港80、90年代的风月片，片中的那些优秀的演员，为了所谓的艺术，真的牺牲的太多。但这部影片看完让人头皮不禁发麻。人性的善与恶本就在一念之间，无尽的欲望将人性描述的淋漓尽致。故事还要从大巴车说起，百合带着孩子走进大巴车，由于没有马内，选择角落一角，刚准备给孩子喂奶，就被2个混混盯住，希望下一个会是他们。面对2人的满嘴跑火车，百合因为没有付费不敢声张。一名男人及时出现，露出了吃饭的家伙，直接把2名混混吓走。如果你以为男人心善，但实际也是盯上了百合。当售卖员开始收取车费时，百合只能请求男人帮助，男人也是大方的支付了车费。漫长的道路枯燥无味，想要了解百合的过去，因为从穿着来看经历并不简单。百合也讲起了自己的一生，只希望男人不会看不起百合。而故事的悲惨也娓娓道来，在幼年的时候，父亲意外车祸当场离去，母亲也因为精神失常，最后上吊离开人世，只剩下兄妹2人孤苦伶仃，被送到阿姨家里寄养。但是阿姨转手把哥哥卖给人贩子，只剩下百合一人孤苦伶仃。当百合长大成人过后，却遭到了叔叔的欺辱。阿姨不仅没有选择相信，并且数落百合不知廉耻，最后让百合学习按摩专业，平常在叔叔的饭店帮忙。也许是天无绝人之路，哥哥找到了妹妹。当百合确定就是自己的哥哥时，2人兴奋地相拥而泣。哥哥把百合带回了家中，当嫂子见到百合并没有排斥，反而教导百合学习化妆。百合也度过了人生最幸福的时光。但到了深夜，百合始终无法入眠，因为声音动静太大。百合想要一探究竟，却看到了面红耳赤的画面。身为青春期的女人自然有所感觉，拿起哥哥送的灯泡肥皂，开始涂向自己的大腿去。时间悄然流逝，嫂子因为工作要出差1年，百合再也不掩饰自己的情愫，因为她爱上了异父异母的哥哥，想要哥哥对她做和嫂子一样的事。时间来到3个月后，百合突然开始反胃，忍不住想要呕吐。哥哥意识到了什么，害怕自己一无所有，将百合送到了另一个城市小镇，美约其名让百合养胎，实则让百合自生自灭。就连孩子出生都没再见过哥哥。而一场暴雨摧毁了小镇，身无分文的百合踏上投奔孩子父亲的道路，因为没钱买船票，只能偷偷地溜进船内，却被几名船员发现，把百合的孩子抢夺了过来，提出了一个过分的要求。而接下来的经历宛如人间炼狱，本以为没人发现自己没买船票，却不想已经被船员看穿，没有钱付船费，那就只能肉偿。尽管百合泪如雨下，但3人最终以孩子为要挟，依次轮流饱餐了一顿，并且威胁百合不要声张，否则走不出这个船只。每当船只停靠码头，船员都会找点乐子，这次又约了2个妹子。当百合走进群众休息区，遇见了一位后背酸痛的老奶奶。百合因为学过按摩，所以帮奶奶主动进行背部按摩。半小时悄然流逝，老奶奶却拿出了好多瓶罐。当百合询问瓶中的药材都有什么作用时，几名船员准备开始和美女练习昆字。老奶奶带着百合来到甲板，告诉百合瓶中不是药材而是毒药。等到深夜时分，百合刚准备躺下休息，船员找到了这里，声称船长有要事相谈。百合只能把孩子托付给奶奶，随后跟着船员面见船长。老奶奶却意识到了他们的目的，当把百合送进船长休息室后，2人心知肚明地关上了门。本以为船长想要为百合打抱不平，百合开始讲述自己家里被暴风摧毁，因为逃票就被船员侵犯。本以为船长会打抱不平，但看着百合的面孔，默不作声地摘掉扣子，竟然想要百合免费服务，否则把孩子扔进大海。百合这才知道又陷入了贼船，只能无助地被船长任意调戏。而思绪又回到了大巴车上，男人听得津津有味，听着百合悲惨的经历，沉默是最好的尊重。而此时电视上播放着有人死亡的画面，男人并没有在意，反而因为劳累闭上了双眼，并没有聆听接下来的故事，否则肯定会对百合避而远之。因为当百合伤痕累累地来到客舱后，老奶奶早已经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却用行动做出了表率，把毒药送给了百合，希望一切由百合自由做主。此时3名船员正在和美女把酒言欢，百合下定了决心来到了这里，询问船员哪里可以拿到船长的娃哈哈。船员以为百合只是想抱船长大腿，说出了娃哈哈在冰箱里，发现啤酒已经见底，让百合顺便拿3瓶啤酒，却不知无心之举害了自己。百合首先把毒药放进啤酒当中，随后面无表情地放在桌上，又开始把毒药倒入娃哈哈当中，端着托盘找到了休息的船长。当船只很快靠岸后，船长等人不出意外惨死在轮船之上，百合也终于大仇得报，离开了这个难忘的地方。与此同时，思绪被拽了回来，因为突然出现暴雨无法赶路，为了安全来到服务区，男人还贴心的点了餐饮，这让百合明白世上依旧有好人存在。男人显然也是非常给力，贴心的给百合买了一台2手诺基亚。
百合心里感动得无与伦比，拉着男人不知该如何报答。男人也终于褪去披着羊皮的狼，直截了当的希望百合晚上可以陪他，吓得百合松开了男人的大手，但自己带着孩子无依无靠，最终还是同意了下来。但一个疯狂的计划浮现出来，由于手无寸铁之力，最终来到了男人的房间，心里却早已计划好了一切，但还是要以自己为诱饵，让男人放下所有戒心，一些事情就自然的发生了。当时间来到深夜，发现婴儿拉臭臭了，当解开尿不湿时，竟然发现婴儿是个男孩，这让男人认为百合精神有问题。因为在大巴车上，男人询问百合的孩子是男是女时，百合的回答是名女孩，并且发现百合的包裹里装了几瓶毒药。等到了第二天，百合依旧坐在后排的座位。当售票员询问男人身在何处，百合解释男人有事离开。当男人回到了自己的家中，一家人开始一起吃饭。电视机里播报了一条新闻，百合被哥哥嫂子监禁，并且向警方报了警。而服务区的监控记录着男人和百合的身影。百合的孩子也不是自己的，而被男人和百合联手从医院偷来的。百合接着向警方讲述了所有的经历，就连船员的死亡也栽赃给了男人，这让男人想死的心都有了，莫名其妙背了一口大锅。但很快几名警员来到这里，发现了男人包裹里的毒药，而这都是百合悄悄地放进去的。男人想要逃跑，最后却被解决掉了生命。所谓色字头上一把刀，但男人相比人渣罪不至死，奈何造化弄人。而百合的孩子其实出生就已经身亡，因此精神出现了问题。但百合所经历的一切都是真实发生。这是一部令人百感交集的影片，虽然打着限制级的噱头，但剧情却不得不令人反思。希望每一位女性都能活出自我。